Hello， 亲爱的各位朋友们，大家好啊！今天的话呢，魔兽世界的正式服啊开了幻境新生熊猫人之谜玩法，剩余时间显示呢还有95天。现在的话我们可以创建一个时空奔行者角色啊，来体验这个熊猫人之谜的狂野新变化。什么变化呢？就是任务和团队副本的变化，新的物品和机制的变化，还有独特的奖励变化。好的，现在我们来创建一个时空奔行者。选择这个啊，然后的话创建一个亡灵啊，亡灵盗贼呀。咱们之前不是说好吗？玩亡灵盗贼。天哪，好白啊，我挺喜欢的啊，就这样挺好的。然后的话呢，光头，其他的我们都完整啊，都整到完整啊，又比较帅气，对不对？眼睛的话哪个比较好看一点？白色，哈哈哈哈哈哈！起名，老魏，完成。剑号就是10级啊，亲爱的朋友们，哇，好帅哦！可以啊，有2把刷子啊。来，我们这个的话呢，就是时空奔行角色啊。这样的话，在这个剩余的95天内的话呢，我们可以在这个熊猫人之谜这个版本升级啊，剑号是10级，满级是70级。好，走，干一干。嚯，上来就有什么一个国服第一公会啊，这个要加我是不是？好，咱哟，这么多人吗？这插件不行，插件我得关一下子啊。这插件不行，我得给它关一下子，太复杂，太费劲，整那么多东西干嘛呀？真漂亮啊，人这么多呀！真是挺佩服他们的啊。来，我们接任务。基本上上来以后的话呢，就过来找这个 NPC 啊，找他来接任务啊。你要想知道他为什么在这儿的话呢，上面是有2个这个对话框，大家可以自己去研究一下啊。那我们的话呢，主要目的就是升级，对不对？先看看适当的去出个村之类的啊，消灭一个祭司阿尔凯。完了，打完了，你们这是？你说这是整的哈，就是我过来晚了呗就。可以来，没事，这个刷新很快的，咱们在这儿等一下这个就行。好多熊猫人啊，大家看，熊猫人很多哈。熊猫人的术士啊，乱七八糟的都有。咱们是一个亡灵盗贼，上。颜值这方面很重要啊，主打的一个是帅。武器的话，我们可以弄一个速效，速效毒药，然后再弄一个这个减速，2个的话，就可以了啊。给武器上这个东西，咱们拿到了任务物品啊，这任务物品都是橙色、金色的嘛，哇，好厉害啊！好了，首先我们呢可以调整一下我们的这个控制啊，包括这个时曲啊，包括名字啊，对不对？有方玩家名字、敌方玩家名字啊，那这个东西其实我们都可以在升级期间啊显示一下，很重要的啊。然后呢，下边的动作条呢，咱们也可以打开一下子啊。战斗这里的话，个人的这个资源可以隐藏一下子啊。其他的就没有什么先可以搞的了，对不对？不先搞就可以了，这样就 OK 了。其实这样就蛮好的了，对，就这样的。OK， 开始啊。然后潜行这个技能一般我都是拉到那个下边的这个点儿，就是左上角那 ESC 下边那个键，我觉得用这个键比较舒服啊，点一下就可以。然后疾跑一般都是放 C， 偷袭啊放1，伏击放2，瓶罐放 T， 脚踢放 E。这就是我的一个顺序啊，一个技能顺序啊，切割放 Q， 就这样挺好的。好了，我们回来教一下任务啊。任务是不是有一些更新啊？比以前要更好一点了，对不对？做的可能更简单一点了。好了，青铜这个材料大家看，我现在有10个青铜啊，显示在我的这个组合包里啊。这包这么大呀，36格的，我的天呐，有点开玩笑，上来给我这么多36格包。看这青铜的最大数量是200万，它是有总上限的。然后的话呢，武器也是给我们的2把啊，这2把是单手剑，就是我们可以看一下天赋啊。你想玩什么天赋，对不对？奇袭、狂徒还是敏锐？那我一般的话用狂徒，我觉得狂徒的话，首先是伤害武器什么拿剑，伤害也挺高的，然后打起来比较简单啊。好的，现在我们的天赋啊，就随便加一下就 OK 了。哎呦，我天呐，加个闪避，这个东西我觉得关键时刻可以保个命啊。X，
然后呢，把我们包裹中的2把剑啊给换过来。哎，拿上这2把剑啊，这样的话我们就起飞了。哎 NPC 在哪里？哦，在这里有任务。这个 NPC 就不能变大一点吗？好小啊，对吧？来，我们继续接任务啊，2个任务，一个是关闭一个时空裂隙的那个任务，那个任务的话大概是要去到这边了。来潜行啊，潜行。来一个伏击直接秒了啊！来，把这个时空裂隙给它关掉，关掉。好了，这边我们还要继续来疾跑，疾跑 CD 了，哈哈哈哈哈哈！好的，来继续关闭这个。那边还有一个吗？那边没有。这怎么还有个小怪打我啊？我说我怎么关不掉呢？好了，关掉2个了啊。那边还有一个第3个，离我们比较远一点，应该是那个吧。来打一下怪，开切割。好了，任务完成。这个没有血了，我们可以直接用 T 这个键，30秒的话喝一个猩红，这个瓶子的话可以给我们恢复大概是20%的一个生命值，4秒内就恢复20%。干哈呀？欺负我呀？你可真是没地方玩了哟！运气不错啊，上来我们获得了一个宝石，这宝石是非常有用的。来，我觉得这个熊猫人的这个幻彩玩法的话，应该是一个试点。假如说下一步他们发现就是说这个玩法的话，受众非常的满意，那可能会有新的一个玩法的话呢，就是继续开发。对。但是如果要是大家都反馈不好，然后都很讨厌，可能就没有然后了。哎，哦，这个地方是可以上坐骑的，对不对？来，智盲放的 Z 键啊，来拉出来，来放坐骑。我的坐骑在哪儿？哎，稍等，我把这个实施这个技能也拉出来啊。亡灵种族有好几个种族天赋的。骑术哈，我们要找到藏品，然后找到坐骑。为了更方便的话，我们就直接骑狐狸就好了，这条狐狸，然后再拉出来一个我们的大象，哎，这样的话呢，大象就可以用来卖东西了。耶，这大象不太对啊，不太对，我找找，我应该是用这个大象啊，这个大象，搞错了啊，搞错了，再来，哎，换成这个大象就 OK 了。好了，我们来交叉这2个任务，10级，现在升级经验值不高啊。我们现在有62银了啊，有37个这个青铜了。现在我们又接到了一个任务啊，这任务让我去买个东西啊，去找一个 NPC， 这 NPC 在这里。不对，是这个青铜商人。完了以后让我买一个什么东西？我看一下，时空徽标啊，就这个，我们买这个。好的，看没有？这边都有坐骑，各种各样的坐骑，哎，都是可以直接用那个代币去换的。也说是完全就是一个非常高端的玩法，可以换非常多的东西。来，任务铸造一个神器啊，铸造一个神器，咱们看一看。好了，任务完成了啊。那这时候给了一个披风啊，一会儿我们要有一个橙色的披风了，这披风可以升级。好了，拿到了啊，这披风叫永恒潜能披风，2点护甲可以获得以下光环。时空奔行者的优势，这个是什么优势呢？大家可以看到啊，就是在我们的这个上面的话会显示时空奔行者的优势，你的披风使你的以下属性提升。你看我现在都没有提升哈，也证明我们的披风是刚刚拿到的，没有属性。敏捷、耐力、暴击、急速、吸血、精通、加速、全能啊，看到没有？好多啊！然后完了以后的话，还有一个加经验值的一个百分比。也就是增加我们的经验获取速度啊，这个的话我们慢慢去研究啊，现在也没有研究明白，对不对？好了，它让我们从永恒破坏者的身上呢收集这个仅限。这破坏者在哪儿啊？哎，哦，在这边啊，在这边我找到，就是这种小怪啊。完了，我们做一个近战的话，你看这个怪我们抢都抢不着，哈哈。
就很尴尬呀。来，我等刷新哈，等刷新刷了。哎，来打。好了，哎，这任务好简单啊，就完成了呀。好吧，真是的，这个青铜龙不知道又在搞什么幺蛾子啊。过来了，我找这个 NPC 教一下啊。好的，然后最后我们又接到了一个任务，就击败这边那个大怪。这怎么来了这么多呢？啊，来一个 NPC，这是剧情哈，剧情。等等我，你们这些人真坏呀！等等我呀，你说你，哎呦天哪，他又开始回血了啊，又回速了啊，把那个血回满，咱们接着打，翻来覆去啊，周而复始啊，我感觉就是这样子。这还有绷带啊，绷带，咱们把绷带也拿出来，不行的关键时刻也能扎个绷带。许久没有扎过绷带了啊！开切割，搂他！哎呦我天哪，简单啊，几刀的事儿啊！嘿，好了，咱们交完这个任务的话，应该就要出村了啊！出村去其他地方混了，具体去哪儿升级？部落啊，血之谷，我一会儿可能就下了。耶 ，NPC 呢？啊，在这儿。吵了半天，咱们都是夜猫子啊！你们，我这是今天失眠了，然后那个大半夜的在这玩。哎，其他人都是夜猫子。那这样的话，我们就出村了，朋友们啊！哦呦，我晒，什么玩意这叫啊？啊？就到潘达利亚了呗？哎呦，这不是地狱吼吗？脑残猴。哎呦，还有动画呢！你看，哎呦，真帅啊！这家伙，那时候长得老恐怖了。啊？为什么长这个样子？好了，直接跳过了啊。好，这时候我们就来到船上了，对不对？来到船上，我们交一下任务啊。其实这就任务可以一步步的指导引导我们下去啊。这样我们就有一个团队的那个什么了。这个任务的话，大家觉得我还接不接？其实接的话就是一个主线任务了，开始往下做。还给你一个永恒珍宝箱，什么乱七八糟的。我不想做任务，我想打副本升级的话也可以啊，朋友们，直接在这里就可以排啊。排完以后，打完以后会给你一个初级的青铜宝盒，这里面可以获得很多的青铜啊，对不对？场景战役也可以打啊。哎呦，不错哦，那挺好的。那现在目前的话，这边的指定地下城的话是有这么几个，对不对？4个：血色修道院、大厅、通灵学院、青龙寺。哎，我们一般排随机就可以啊，随机英雄的或者是随机普通的都可以，主要还是看我们的实力。嘿，这个我不知道该排哪个好。好了，就这样的话我们就出村了啊。这样的话我们就先第一个视频先到此结束哈。然后我们现在想办法一会儿下去，然后就可以在潘达利亚这边啊奋斗了，好吧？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